我好了，脸就是自在的。什么意思？干什么呢？我回家看你老脸啊！以后我要自己找自己。哎，别管我，只要我离婚。我找你好久了。我是一个警察，我刘姐，我为什么呀？没不好意思，找到我生活去了。要脸！回家好不好？刘先生，我不跟你讲。我要你偿命。